全家11月份合并营收43亿元，月减9.7%，不过年增还是达到6.14%。那12月份，全家认为呢，现在因为有节庆商机涌现，还有年菜预购逐渐加温，再加上25周年的行销活动加持之下，看好营收可望呈现向上成长的格局。